要做出选择，这个，大家想好啊，反正我浑身都湿了，啊，打人洒水，瞧不起人，瞧不起人，宣布。好，当中有一位可以拿到红色毛巾，他就是黄凯仔仔。谢谢。在落败组当中，四位队长商议是否可以有晋级名额，并且他们的评级是什么样的呢？好，也有一位周玉祥。谢谢老师。周玉祥，红毛巾。谢谢老师。给一个那个跳 popping 的小孩呢，红毛巾可以吗？可以，那就给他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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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对于这场 battle， 我觉得能体现出他们那些年轻人的冲劲儿，包括也能看出那些年轻人他们在玩的东西。谢谢。哎呦，这个精彩！雨欣队长，到现在为止这届的氛围你还满意吗？我是真的喜欢。我冷漠吗？我觉得我在现场一直都在都是笑着的，但是可能对我来说吧，我是因为每次都是确实有这个问题吧，就是大家可能觉得哎呀我好冷，但是我内心情绪很丰富的，我真的很丰富的，只是看上去可能没什么表情变化吧，而且我表情变化比较小，我真的比较小，我一直都有这个问题。表情变化比较小，真的比较小。这轮哪位队长来抽？哎，雨欣，雨欣。毛巾拿来嘛。那是豆豆啊，我徒弟，我徒弟他们。大家好，我是豆豆，今年18岁，来自成都新五中肖家班。肖家班，肖家班 ，respect。大家好，我是常成伟，来自四川成都新五中肖家班。大家好，我是锤子，我是一个 B boy， 来自山东东魂 crew。大家好，我叫小袁，来自重庆。大家好，我叫陆鹏，今年22岁，来自成都 bass crew。Let's go， Let's go。想要挑战他们的三、二。一，仙人忍不住了。他们这个队名叫什么？他们队名？肖家班。不是吧？队名。队名叫什么？毛巾拿来嘛。给。我要彩色的，可以。我要彩色的，要彩色的，彩色的。觉得他是那个肖杰老师的徒弟还是徒孙还是什么啊？肖家班的肖杰老师让我遇到了你的学生，这别怪我啊。
带着肖杰的徒弟这种称号吧参加这个比赛，压力是肯定有的。如果说其他有人要说什么，我觉得我也不怕，因为我的实力，我相信到了越到后面，大家会有目共睹。大胆一点，上就完事儿。好紧张，咱俩就是这种感觉吧，就是情怀，就是不晓得咋的，比自己比赛还紧张。跟着我儿的感觉啊，我儿子长大了，好了，带女的嘛。第一场五对五，哪一队将先出？毛巾拿来吧，先出。Let's go. Are you ready? Let's go. 做出本轮你的选择，三、二、一。